红色保时捷停在乐界机构门口，嫌犯伸长手亮出枪械，从驾驶座朝着机构猛轰。换一个角度看，他不顾后方还有来车，甚至一旁就是人行道，嚣张犯案，让目击民众看得目瞪口呆。就是 ，bang 然后四枪，然后再走，绕一圈，车子绕一圈。再开三，再扫这三枪，然后那最后三枪是扫那个天花板。嫌犯对准天花板以及玻璃窗连轰多枪，在这个位置留下明显弹孔。到底什么深仇大恨？他向警方表示是新仇加上旧恨。室友跟你有借车不还吗？枪是哪里来的？姚姓嫌犯开枪后两小时狼狈落网，被移送时却频频露出诡异微笑。原来他不仅曾是机构住民，还是员工。5年前因为毒品案前往机构乐界，一开始他表现优异，被升为辅导员并完成学业，但才短短半年时间他就忘了初心，碰毒又放弃乐界，与机构员工相恋，在近期分手，不满对方提告侵占车辆，展开复仇记。他们就是帮助一些乐界的人，让他们重生。他那个地方法院常常来啊，他们在这个机构在这边最起码开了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好像5个店面。他们本来就是辅导这一类的人嘛。看着对方还在机构工作，嫌犯锁定下班时段，持空气步枪恫吓，目的是达成了。但对于机构来说，除了无辜受波及，努力辅导每一位更生人的心血也全被践踏。东森新闻尤雅欣、洪诗晴台北报道。